大家好，最近有什么可以分享的呢？首先是这个大风暴，这个礼包呢，买不买了？我觉得 VIP 积分还没满的玩家，而且急需要宠物的，是勉强是可以买的，但是这个性比价不是最高的宠物礼包。之前有一个宠物礼包是包含栗子，还有直接让你购买宠物礼盒的那个是之前算过性比较高的。现在这个呢老玩家 VIP 满了的话，我觉得是性比价是不怎么高的，所以看你个人经济能力的。然后呢，有出了3个新皮肤，22号和下一波节会出来。首先是阿米娜提高的它的魔穿，那这个皮肤我觉得是有用的。福克斯的这个额外的生命值，这只英雄我是没练的我也没有研究过，不过生命值，而且是射手的话，我觉得还是不错的。伊丽丝的话，这只英雄现在几乎每个人能得到的都会去练吧。魔法攻击力呢，那当然是好的了，因为它是攻击是靠魔攻嘛，帮助也是很不错的，虽然感觉生命皮肤更好，但是每只英雄都有不同的出场顺序嘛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这边能召唤新的泰坦的光明和黑暗的。那么这些法球呢，召唤法球，个人建议留着，等以后出了这个新的黑暗泰坦的话，不是还有2只马没出嘛？如果不着急抽这个水火土的泰坦的话，那么就可以，个人觉得先可以留着吧。如果你不需要用法球开这些可以换金币还有这些七七八八的，那你就留着。第一次就中了，中了。那么这边也开到一些光明的。之前我说过，这个如果不是要一口气练这个去大量投资的这个光明和黑暗泰坦，是没必要去买它的礼包的，因为之后也是会出来的。那没想到这么快就出来的，以为还要等大半年。然后，看到这个就害怕，这个大风暴，因为你战力越高嘛，那你打的这些怪就越难。那么你低战力的其实是更好打一点的，那种10几万、20几万那种是最好打的。53.53步。
这个宠物蛋要留80个，平时都要留80个的。我们58点来打一下吧。首先我基本是这套阵容嘛，这套阵容不管冒险啊，这个工会战都是不错的。虽然我没有坦，看这个血量都不得了了，这个这么弱，要是没有伊丽丝的话，这个天哪，但丁就有点打不动了。打一下才5万多，天！伊丽丝啊，真的是太强了，一定要练的一只英雄。那么我们就快速打了。是得到了，哎，还没有。这个画面就不放大了，放大的话，我这个眼睛会痛，因为打这个还要打蛮久的。如果短时间是还可以。去，但丁要死掉了吗？天哪！没有坦克就是这样。这是伊丽丝应该扛得住吧？那么大风暴呢？有3圈我们算3圈吧。外中内圈的话，最后1圈是不要直接打的，因为它的抗性很高，你要把这个打到200多，200左右才能打这个头目。那么我们要先把这3个 buff 点打完。那么，我个人是经常顺时针吧，这边打过去的话就最后打这个 buff 点，然后切入进去打 boss， 然后这个打1圈，有的人会逆时针打嘛，看个人了。之前我有分享过，可以去看之前的更具体的教程吧。这边主要顺便录制一下。去。因为我走53步嘛，所以我是要拿走板的。步数少的话，对，这边显示附近有一个宝箱，那么就是离它最近的一步，那么就是这个56号、52号或者是6号会出现在这3个，我觉得是在56号。
这个艾萨克吧，好像有一些法系怪。这样就比较稳一点了，对吧？这个宝箱里面就有这个活动币，我要这个主号要走3步，所以这边也会打。如果你是小号的步数不够的话，那么你外圈这个就外圈这个基本判断没有宝箱的就不用走了。艾萨克是这个游戏是必要的英雄，艾萨克、塞巴这2只是非常是一定要玩的，不然你后期是肯定是很难玩下去的。这边有一个宝箱嘛，就临界点嘛，正常是5、1、4、7、4、6、40嘛，那么我们就随便走了。那么应该是46了，我们先把48打了。这些比较偏法系一点，这些叫什么呢？小仙子，不是叫小恶魔吗？46基本是在这里了。对的，拿到了箱子。如果你这个你的号基本，如果你没有太分散战力的话，这个活动基本应该是都可以打死，打到 BOSS 的应该是。如果打不了，那就外圈能拿多少就拿多少吧。这边又有一个，然后有2个控制点是比较强的，那么那个点呢，要是没有塞巴的话，或者乌鸦，你就很难打的。
伊利斯真的是太强了，我都不知道怎么说这只英雄了，还要给他加强魔法攻击的皮肤。现在真的，我觉得伊利斯就是综合来说吧，我觉得是就是他配合辅助的话是真的是真强，他不是单挑王治疗，但是他的能力是太强了，他的能力。我是物理系的，我选择减少磨伤的。去，感觉伊利斯也要挂了，怪太多了，估计补不过来的。去，居然赢了，这只好像是抽不了他的灵魂了。那么我们换一下吧，这边有控制，跳换一下看一下。刚刚艾萨克也挂了，代表也是扛不住的。换一下这个控制，那效果还不错。像这种2个显示的，那么它一定是在26，不会在25，因为肯定有这个肯定有26， 25就不知道了，也可能也有。这个25的点呢，如果不是有显示附近的宝箱，要是你没塞巴或者乌鸦的话，那么你不要去打它，因为它可以把你控制到死。那么我之前都是这样，应该可以过。我想一下，应该是可以。但丁有大先不要开吧，塞巴让他先开大。
后再开但丁的大，不然要是让这只控制先开出大招的话，那你基本会被控制到死。对，他这招这个狼头的跑过来一圈，你就会被控制冰住的。你要是没赛巴的话，看这个控制很频繁的。那么这个包厢肯定在26号。之前有个号码200多万，战力可能也比我还高，现在才将200万。这个游戏靠的不是堆战力啊，就是总体的，它要精细化。这个游戏现在升天没上去的话，那你只能最多很难，就是很难玩了，就是这样子。虽然我这个号呢总战力不是特别高，但是经常能跨10几万、20万的战力去打别人，因为这个游戏的一个让小玩家可以以低打高，这是这个游戏的另一个小特色吧。那么这边好像是在24号好像大概右边内圈也有一直控制。那么我那个新建的小号呢，这个月是有但丁啊，我是本来是打算玩的，然后顺便做一下图腾的这个任务就是开第3根图腾嘛，看开下去会不会那个小技巧，就是黑球开完嘛，然后再点其他水属性的，然后就看看能出来是不是这个也是水图腾啊。本来是要用小号做实验，但是这个小号赛季嘛，赛季感觉怎么说呢？感觉蛮费时间的。魔法防御力。
因为跳跳但丁嘛，这个号组完这2只嘛，也都玩过了，也没有什么新鲜感了。虽然这个小号再去搞它的话，我也感觉没那么多时间了。那么我还有一个卡尔的小号，卡尔的小号，如果下个赛季，因为卡尔的小号赛季还没全部完嘛，下个赛季如果是这个图腾赛季的话，那我就每一个赛季实验看看，因为卡尔的这个小号，它是2星木图腾1星这个水图腾啊，是可以实验一下的。之前那个200多万的小号副号吧，它是2水2木好像，那么就做不了实验了。那么这边16号应该是有一个箱子，这边三角嘛，三角必定有一个。首先我是一开始就是但丁坦嘛，但丁星云这样子练过来的，跳跳是后面补的。那么这个阵容有3只，跳跳也还算是一只攻击角色吧，半只吧。那么这样就有2只半的攻击型的角色，那么就能保证你第1只死了还有2只，第2只死了还有1只。正常来说，这个伊利斯配合吸血鬼嘛，是打这些地图的话，基本是没什么太大的问题的。对，16号。那么刚刚58减53，我们刚刚内存满了，断线。那么这边好像是这只，好像这边也有一直控制。我们走了几步了？42，还有11。11步吗？
对，11步的话，刚刚我算的应该是还要剩下5步的，为什么11步走完剩下2步了？哦，对，我走了有一些 buff 点，所以那个 buff 点是不算占据的。这边呢，又有一只控制，在24号。那么等塞巴先开大吧。留这2步打 BOSS。伊瑞斯的大招对他没用，抽不了这只的灵魂。
53步就是要全部拿完呢。这边阻碍萨克吸血玛莎吗？这样试一下吧。你的英雄每秒承受一次纯伤对敌人造成的伤害也随之下降，那么就是要速战速决。根据你的风暴抗性，英雄在每秒受到一次对他生命值的0%纯伤害，敌人受到的伤害减少0%。最后一句不太理解，感觉打不完了，要打2次，真的是太难了吧？那至少没有死掉。完成。这个 boss 点是2万风暴金币。能量还没用完。绿宝石。商店。大部分玩家是要换这个宠物英雄灵魂宝箱，换这个呢就能选你需要的宠物了。125个，我本来还有几个呢？45个，那么就变成170。艾克索。
，7有没有宠物蛋呢？还有一些宠物蛋，一些门票，门票到下次的话还有2个月吧，宠物蛋可以存，那么就等先把门票开了，还有宠物蛋去开了，再把这些门票用光，然后再抽宠物抽完了，然后再去升级这个，再开宠物宝箱，那就会比较省一点，就可以把剩下的再给其他的。好的，谢谢观看。